华车已有南回线开往台东玉里花莲方面，第303次无忧马自驾号列车。还在此提醒旅客，本列车为无忧马自驾号列车，非持有一日303次乘车票的旅客，请上车，谢谢。各位旅客您好，欢迎您的光临。本列车是经由南回线开往花莲站的无忧马自强号，沿途停靠新左营、高雄、凤山、屏东、知本、台东、关山、池上、富里、玉里、瑞穗、光复、凤林、寿丰、治学、吉安、花莲等站。各位旅客你好，欢迎列光临。为列车进入南回线，会用花莲站的无忧马入口，沿途停靠新左营、高雄、凤山、屏东、基本、台东、关山、基隆、富里、玉里、水尾、光复、凤林、寿丰、志学、吉安、花莲、金山。各位旅客乘坐本列车的公车，本列车是一个南回线，开到花莲站的无忧马自强号，沿途停靠新左营、高雄、凤山、屏东、基本、台东、关山、池上、富里、玉里、水里、光复、凤林、苏文、志学、吉安、花莲、淡山。Welcome on board. Our train is bound for Hualien Station via South Lake Line. We will stop at Xinzuoying, Gaoshan, Longshan, Pingdong, Jiban, Taidong, Guanshan, Chishan, Fuli, Yili.Rain Shay, Guang Fu, Guang Yi, Shou Huang, Ji Xian, Ji An, Huang Lian Station.